我来。这个裙子我已经穿了，这个丑帽子我一定要戴吗？我们又不是去度假。和男朋友一起去哪儿都是，去哪儿都是度假。你看你这帽子，再看看我这身衣服，仔细看一看，这样人家就一眼就能看出我俩是一对儿的。老师，我怎么觉得你有点不太对劲儿？你放心吧，这次就交给我好了，你别犟嘴就行。网上说了，和女朋友第一次出去旅行，仪式感很重要。帽子戴好了。我还是回去换一点。也上去吧，张一桐。嗯，你到底什么品味？好像是有点大。你向来不喜欢情侣装这种虚头巴脑的东西。说吧，到底什么目的？还不是因为你。昨天晚上说旅行是情侣最大的考验，那我原来是因为这个呀，对不起喽。这帽子果然没买错。哎呦，这小情侣感情真好哦。还是同事吧，出差很辛苦吧？爱奇艺 ，Strange Name，Amazing Shows。